如果世界被外星人入侵，我们人类可以如何反攻呢？派遣各国精英干员组成反击小组，交给专业的特种部队才是正确之路。那么你们喜欢多人合作抵抗敌人吗？今天介绍的这款游戏，也许可以让你多一个选择。相逢即是缘分，大家好，我是 QQ 罗。这次非常高兴受到育碧的赏识，让我可以完整体验红彩6号撤离禁区，也算是频道内久违的游戏心得啊。当然，个人的完整心得都主观意见，加上我个人从来没有接触过红彩系列，所以这次是可以以纯新人的观点来看待这款游戏。本部是频道的首部合作影片啊，对我来说真的非常高兴。不过游戏内的好玩之处跟我认为可以更好点，我都会在影片中做个分析。那么事不宜迟，整片开始吧。我虽然没接触过红彩系列啊，但是这款当初看到预告的时候，个人以为是跟市面上合作打僵尸啊，或者是合作打怪那种闯关游戏，类似图的枪战游戏，比谁的武器最强就可以横行霸道。但玩过后，我这种想法会马上被游戏重新教育。游戏内非常仰赖团队合作，跟我曾经玩过 L4D2 啊、遗迹、来自灰烬、杀戮空间2，或者前阵子比较热门的喋血复仇，像是老派的 L4D2 啊，跟喋血复仇玩法大同小异，就是直接给你一条线性剧情线，然后组团配合利用道具和武器闯关。喋血复仇加入了随机腐败卡片要素，让关卡的不确定性增加很多。而遗迹来自灰烬则是在人物上面限制，一样给你剧情线闯关合作，可是它对角色加上了体力限制啊，那我们对体力掌握以及回避有更多的考量。而杀戮空间2基本上就是完全的阵地战，打久了会玩玩家都是固定的在某些点上反手。而这次红彩6号撤离禁区，我们对抗的是外星人，我们扮演的是 React 组织外来生物分析与收容红彩小队，简单来说就是专门收集外星生物情报的特种部队。而游戏内面对的敌人是致命的神秘生物古菌体，古菌体所占领的城市有美国纽约市、旧金山、阿拉斯加、康西昆西斯小镇，这4大区域各有3个小地图，所以总共有12个维度区域可以进行入侵。我们必须在每一次的入侵变化中对抗未知的危险，以取得外星生物的资料。俗话说得好啊，有了情报就先赢了一半。基于上述种种，所以本作本质上和市面上的合作打怪游戏差别算是比较大的。那古菌体有基本的小怪、畸变体，超级弱啊，随便打就死。不过数量多，高难度下还是有一定的威胁。另外一种是飞刺体，也是很弱，但是攻击属于远距离攻击。上述2种是一般的小兵。接下来像是有放地雷的线爆体啊，还有可以钻入地板的竹沙体。这一只我个人觉得非常可怕，高难度竹沙体数量较多，可以潜入地板移动，而且会拉距离，施展魔法飞弹，非常难应付啊。隐旋体本体威胁不高，但是弱点在头部，而且会用盔甲保护，它可以通知附近的古菌体，还可以帮他们上一些特殊能力，算是支援型的敌人。毒爆体跟爆破体基本上差不多，一个爆炸会有毒气，一个是直接造成大量伤害，超好打，但是爆炸声音很大，会吸引到更多的敌人过来，也可以利用他们反杀敌人啊。最要注意的是爆破体，它可以炸破墙壁，或是直接给你一个转角杀。那粉碎体的话，全身盔甲又可以瞬间把你撞倒，或是推倒啊、打倒等等。如果没有任何控场，算是蛮难应付的一只特殊怪，而且它会一直叫敌人聚集起来。运身体算是敌人里面最强的存在，血后还会直接召唤不同敌人出来。如果不早点打死啊，对付的敌人会越多。除了难缠敌人外，地图上还会有慢身体，算是怪物制造出的黏液，人物走在上面会很缓速，几乎走不动，可以用枪打掉。如果这时候被很多敌人包围，那就会非常危险。场景还会有非常多的外星卵啊，如果惊吓到它的话，它会一直蔓延慢身体，还会一直产出新的古菌体出来作战。如果不解决卵的话，就会一直有新的敌人。除了卵，还有绿色小囊包，没有清除的话，经过时囊包会附着在人物身上，自己无法清除，只能拜托队友打掉。没有打掉的话，一段时间会爆炸，产生毒气，还可能引来其他敌人。而 React 特勤干员的应对方式也有非常多，每个干员都有不同能力啊，像是基础的医生可以帮队友打针，蛮多干员能力我其实都蛮爱的，像是高难度很缺资源的话，可以带 IQ， 随身自带扫描器可以扫出地图资源。POS 也是随身带侦测 VIP， 失踪干员和产地的孵化卵都可以扫出来。Lion 干员可以在战斗中直接使用无人机扫描出所有移动中的敌人，也是非常强大。因为地图很狭窄啊，所以非常容易被人暗算。
此外，像是 Great Luck、Nomad 或者是 Smoke 这些等等，在打阵地战都非常好用。像是地板部署非常多缓速陷阱或是击退陷阱，也可以加设轻机枪啊给队友使用。毒气炸弹可以范围 AOE 大量经过敌人，这些能力配合起来都是非常强烈的组合。还有 L100超级无敌的技能，它可以投掷立体投影，吸引大量敌人。这个强力控场，个人觉得可以让人有喘息空间。除了干员能力，还有 React 专属科技。这些科技有一般的手雷、闪光弹外啊，还有遥控车或是侦察手雷。我个人超爱用侦察手雷，丢出去就可以获取场地情报。另外，高难度会遇上很多非刺体远距攻击，也有立场盾墙可以帮助我们抵挡敌人的投射物，让我们轻松反击。也有减伤护甲或是弹药、炸药腰包，这些科技都可以弥补干员的不足。如果刚接触像我这种纯新人入坑的话，然后当孤蓝的玩家，我觉得还蛮硬派的哦。中等到谨慎难度，熟悉操作和属性等等，单人过几率还算高。而且就算是精英特殊怪，潜行也是1刀秒，有控场到的敌人也可以晋升1刀秒。不过从第3难度到第4难度开始，单人闯过任务的难度就会高上许多。虽然我自己可以闯过第3难度啊，不过最高难度孤蓝真的很讲求超高效率，迅速秒掉孵化卵啊，控场敌人，秒杀特殊怪都要靠自己，所以最后会变成单人解法走向固定化，能带的东西和能力就会被限制住。敌人打弱点通常可以秒杀，可是敌人太多的话，换子弹的空档就是我们被疯狂控场的时刻。通常面临这种处境，我们的干员就会失败，而游戏失败的惩罚就是干员失踪，部分经验奖励会扣除，直到我们将干员拯救回来。失踪干员会列在地图上啊，我们游玩该地区随机任务其中一项就可以拯救我们失去的队友。虽然一直不救他，他也会回归队伍，不过在那之前你会损失经验，而且还不能使用该干员进行游戏，所以大家还是别抛下自己组织的成员哦。另外，我不建议单人挑战游玩，因为会变成完全的潜行游戏，而且遇上危险啊，没有人可以救助你。单人游玩也不适合这款游戏理念。撇除所有因素，你特种部队出动也不太可能只有一个人，没人照应根本就不是一个部队嘛。所以多人游玩的乐趣真的提升很多。我自己单人玩下去比较容易就感觉到闷，可是跟人组队下去后，开上麦沟通战术配合，那个瞬间那个气氛就出来了。加上游戏场景狭窄啊，墙壁部分可以破坏，被人物撞到或是敌人撞到还会产生跌倒等，任务目标也不会直接就标示给你，我们要步步为营的探索该区域。整体来说非常写实啊，而且配合度这时候就非常明显。单人、双人跟3人的怪物数量和难度都不同，3人的难度会遇上非常多敌人跟孵化卵，像是队友被大量非刺体射击啊，我们可以丢立场盾墙帮队友阻挡，大量敌人涌上来控场和陷阱干员可以缓解团队压力，有人侦查，另外2个人就可以潜行处理大量敌人，交叉射击互相掩护，可以让我们深刻体验那种不同特色能力啊，以及更多战术配合。而且因为是 PVE， 所以大家可以慢慢进步调整，这类型的配合游戏我个人觉得还不错。好的，那进入尾声来说我觉得游戏可以更好的地方，先不论射击、手感、画面等等啊，我认为游戏气氛做得算是蛮不错的，而且关卡目标有救援人质啊，连续扫描区域、安装炸弹、运送目标、摧毁特殊孵化卵、捕获精英怪物等等多种任务，还有一个是进入起点打更强大的变化体，变化体可以变成干员对我们发动攻击啊，算是一种类似 BOSS 的关卡。游戏如果可以跟队友配合不错，真的可以体验那种合作独特感。可是比较可惜的是，有种玩不过瘾的感觉。虽然更高等可以玩特派任务啊和混沌协定，特派任务我觉得好玩，每周会换不同关卡条件。这次试玩我玩的是4面环敌，就是关卡会疯狂出敌人来攻击我们，而我们除了基本任务目标外啊，进入下个区域还需要破解电脑才能进入，这样变成我们没有潜行，思考时间变短，还需要面对大量敌人。这模式我很爱，很刺激紧张又需要配合。混沌协定则是任务直接变成9个，一般关卡是3个就可以撤离了，混沌协定要完成9项任务才可以撤离，而且每一关会越来越难，附加的环境难度也会越来越高，连能用的干员都有限制你使用，算是一个自我挑战任务。完成一定条件后会得到游戏内部点数啊，可以解锁更好看的武器涂装或是角色造型。
但是玩不过瘾的点就是缺乏决定性的战斗，像是很多类似的游戏啊都有最终 BOSS， 或是剧情会到尾声的 ending。本作各方面个人觉得做的都不错，要的方向都有到位，但是没有那种最终任务，收集非常多情报后却没有结束的感觉，打通很多目标却少了最终 ending 的那种感觉，这是我个人认为可以改进的地方啊，不用多很多内容，有那种决定性关键的入侵啊，或是 ending 的 BOSS 战，加上一点点剧情这样。那么我个人当然也不推单人游玩啊，所以接下来好看的点就来了，官方预计会推出好友通行证，这边再说一次是预计推出哦，不过时间上会等官方更新才能确定，就是单人买游戏啊，其他2人可以免费游玩14天。那如果预算没有那么多，也可以选择 Xbox Game Pass， 它也同样有上架红彩6号撤离禁区 ，Game Pass 试用首几个月只要30元啊。如果各位喜欢 PVE 合作打怪游戏，撤离禁区各位可以试试看。想试水温的有好友通行证啊和 Game Pass 提供选择。最后再次感谢玉碧大大跟观看影片的观众，我是 QQ 罗，我们下次见哦。